哎，你好，今天打算买点什么？有颜值的，有颜值的，颜值，OK 啊，没问题，我们上楼吧。OK，来，这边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泰国的纹身师傅Otto，然后你的纹身今天由他来给你做。啊，萨瓦迪卡。萨瓦迪卡。怎么样，还满意吧？我看一下啊，这个颜色够亮够直，很不错，非常适合你的要求，很好很好很好。本集由今日集团冠名赞助播出。租房不用上电脑，今日澳洲就是屌。Hello, sir. We've received a complaint from the neighbors about too much noise emanating from this party. 哎呀，那咋可能呢？家里就我和几个同小一块做 groupie assignment 呢。你当我瞎呀？写作业你不穿裤子啊？啊？你这往哪儿看呢，流氓？那连裤袜不是裤子啊？哎呀，警察来了，出事儿了！休战。你呀，没长眼呢。哎呦，你眼神是不是不好啊？眼神不好，不牵条导盲犬啊？我就不牵着呢。你丫骂人呢？谁骂人了？美女啊，刚才我怎么没认出来呢？跳舞吗？走。OK， 那你的椅子归我。What？我已经报警了。哪有什么邻居啊，你又骗人，好气。左手右手一个慢动作，右手左手慢动作重播，这首歌让你快乐，你有没有爱上我？谁呀？Hello. I received a phone call from your neighbors that your party is too noisy. 又来一个制服诱惑，女朋友早就来了，一起进来嗨吧。Back up. Sorry, I don't understand. Back up. 一起进来。今天咱们这个聚会上，你看见什么帅哥没有？我特别看见。你衣服好漂亮，在哪里买的 ？Mario Cat 买的。哎，你的？哇，就这家？对呀、啊。哇，这衣服真漂亮哎！哎，带我一件吧，帮我也订一件。就你这身材，应该穿 teenager 款的吧？哎呀，干嘛？今天这衣服咱们多配一点。我也想。想跟哥学泡妞啊？哎，美女，一个人在这吃面包呢。哎，你脸上有些东西。你好可爱，就像小猫咪一样。帅哥，约吗？好可爱啊，跟个小骚包一样。你个傻叉、啊！
做正事的长相。这样，这是给你换个唯一的方式，可不要急着辞啊。我很欣赏你45度角仰望天空的样子，虽然今晚没有月亮，但我的身边已经有了最皎洁的月光。想不到他乡遇故知。我喜欢看你45度仰望星空的样子，只是今晚没有月亮。看什么看？没看人家抠牙呢，神经病。你找什么呢？哎，你吓我一跳。找黄瓜。哦，你想什么呢？我要做黄瓜炒鸡蛋，然而并没有什么卵用。哎，我有卵呢。你好变态呀、啊！我是说真的卵呢。想什么？没想什么。咦呀！没想什么？想什么？没想什么？想什么？没想。想什么？没想什么。想什么？没想什么。想什么？没想什么。头痛，这是哪儿？怎么是你？Daniel， 你不要脸！我下周就要结婚了。谁呀、啊？让不让人睡了？啊！老公。啊？难道昨晚你跟他？不关我的事啊。嗨，Nice shoot, babe. 好羡慕有大胸的人。Me too.妹儿，今天想买点什么？我想闻大胸。对，有胸的大胸，你确定吗？确定啊，越大越明显越好。对，我这样想。OK 啊，可以搞，楼上请吧。啊，轻一点，轻一点。怎么了？怎么的？怎么看？真是大胸啊！给你乖，不看你走开。真好，这玩意儿做大胸，倒贴最后找大鹏，想做多大就做多大。你好可爱哦，跟个小骚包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我们都要去多解穿戴了啊。I will see you。啊，不敢吃。都没有爱上我。看镜头定住。睡了。稍等。Sorry. Nice shoot, babe. You don't watch the camera, okay? 我妈来了！什么？啊！哎！原来你是尊贵的 CD 会员贵宾呢。天苍苍，夜茫茫的，这隔壁老王。These are for a beautiful woman. 有点看着像我老伴儿。要不我认你做儿媳妇儿？你是在给我布置婚房吗？你两颗蛋碎了。我不是小公举啊。She's my mother.